通常我们以往过去的经验，如果大厂的100-200万是这个再怎么成本价也是要跑不掉了就是它还有一些相关的后续的备援啦、清理啦。其实这个当然周联伦有强调，从来没有跟郭董拿过1毛钱。对，这一点我相信大部分人核心续民。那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本专一系易制的状况一系易制。它是原来是这个彰化人交流站，它还有一个 R 一般来讲，我们说这个当然有人是随意放上去的，但是有时候它是表示它实际上是有注册的。对，所以他突然把这个商标给换掉了我们会觉得这个当然它是有价值的。它现在突然变成了主流民意大联盟，连商标又再做出来，做出一个 logo 出来，大家也觉得哇，这个做的也太配套了吧？会不会引起接下来其他的社团一突然抑制？它原来只是彰化一地，那它现在变得这个比较全国。我问一下，这个跟我们，你知道现在有很多地方上。很多像真宇，我知道，譬如说在中山区好了，中山大同应该有中山那边，我们有中山大小事，然后大同好邻居，对，有很多都类似像这样嘛。还有信义2、3、4之类的。对，我跟你说，可是这个一般就是地方上生活的交流，而且通常还禁政治文哦。对啊，可是你一出现这个以后，那里头的人能接受的、不能接受的。这个风险应该不小吧？对，风险当然不小。可是这种社团为什么经常卖来卖去呢？因为绝大多数在这社团里面的人，他不会管，因为他洗出来的时候，下一次收到他可能洗个通知跟你讲说他更名了，下次在你页面滑出来，他就已经变成主流民意大联盟，你根本不知道为什么你会看到，你会很自然的接受这一个。所以现在的确有很多人经营这种地方社团，经营特定领域亲子社团之后，他经营到一定程度拿出来卖的。是蛮多的，其实不是从现在，大概从上次选举开始就已经有了，那个时候就你有卖社团的行为，那的确有人在兜售，但我要强调这个的经营者，他说他是基于认同郭董的理念，连他的头贴都是感谢郭董买 BNT 所以我们也相信他也是非常认同郭董才会有这样的行为，不是买卖，是理念。但是重点就是后面会不会有连带的其他的也纷纷抑制，因为如果真的很多的话有些真的可能是笑感动天但是有些可能就是苹果爱情与面包之间2择1，有些是爱情，可能有些就是面包了，所以我们要持续观察会不会有后续的效应好，再来一样，这种造市场也是要看后续的效应。今天屏东摆的这一场，周典论摆的这一场，苗栗大家说，是不是徐耀昌摆的这一场？或者徐耀昌相关人等，黄派相关人等摆这一场，因为黄派相关人等，实际上他们过去在连署上是蛮厉害的在这个宋楚瑜在连署的时候，他们处理很多，特别是傅学鹏，那他们那个组织现在主要集中从头份一直沿着3线过来，所以如果他们要去办这个超市场，其实人不用多，但是点兵点将很重要。像昨天去现场，就是周联伦点兵点将是什么？那国民党比较难看，就是有国民党人在嘛，议长也在嘛，那上面打个选总统嘛，大家就会问说，你林金杰有最严重的警告，那现在这个是什么最严重的警告？非常严重之警告吗？就是周联伦到底敢不敢动？那当然要动，他是要问廖安鲁主委可是廖安主委一向都是在屏东是选的非常艰困。可是你看周典论连朱立伦被问到这个，朱立伦也没跟你讲说要做什么什么，他跟你讲的是他相信什么，如果造成分裂是什么类似，现在还在争锅，还在讲这些，还在争锅。而且如果你真的要问周典论，就直接赌你说我没有啊。为什么要处分我？我是照着主席讲的那个非律联盟的整个，大家都是一家人，每个人都拿这个出来讲是一个国民党最重要的资产，泛蓝最重要的资产。那个李博宇还讲那是家人家人对，都可以，确实，对吧？确实，资产在那边嘛，资产都到处摆，都是很有吸引力。可是昨天这一场为什么我们说重点是点兵点将，而不是动员人数？因为一开始就讲说2万人，是他那条路从头封到底我们过去经验，他其实会跟凯达格兰到景福门的人数是差不多，大概2万左右。可是昨天显然没那么多，他们说椅子是前面那一区有坐满，后面没有。那个郭董在大进场的时候，所有人往中间挤，旁边椅子就都空了。所以大进场32分钟，对，就因为大家都挤在中间。对，郭董还是有他的魅力在，但是实际上动员并没有那么样的
强烈。所以重点都是展示说我有这些议员。OK， 那这些议员接下来，或是这些地方的头人，接下来会不会成为郭董的相关的助力？这一点很重要，就讲到联署到底要谁去联署嘛？议员可能不方便，有些人可能会站在这个党中央这一边啊。的确，有些议员还是认为说不会赢他不会帮。好，那重点就是这其他地方头人、公庙头人等等，这一些人如果进来的话，点兵点将，似乎有点，我今天带人给郭董看。那明天呢？下面那一场呢？我也带人给郭董看，我有这一些人。那后面就会有谈事情的空间，而且不只是给郭董看，国民党会不会看电视？有眼睛的都会看嘛。现场有谁跑走了？要不要稍微去关怀一下？那实际上这些人有没有柯文哲见过的人？也是有，应该也有，也是要摆给柯文哲看。你看郭董出来，我们也站过去了。那如果你来的时候，这些人会不会在？我想这就存在了一个对话关系。所以现在开始，郭董是真正掌握主导权的人，但他会强调说我没有要选啊，我还是行礼如仪去跟地方上慰问。可是所有的过程都像选举一样，但是其他人会有压力，所以这就是我们过去在讲，在初选阶段经常会有，就是这些人现在站到我的台上，那接下来你要用什么东西把他拉回去？那侯这一边他可能会有一些动作，柯这边会不会有什么动作？我觉得是蛮值得观察的。